搭高铁回家过年了。今年过年虽然不能放烟火，但也不失年味。2024黄色小鸭冬日乐园的灯光秀看了。 博二小夜城逛了，和大家一起在公园嗨了。 黄色小鸭彩绘轻轨看了，但搭不了，因为不停光荣码头站。怎么又临时停车了？冬日乐园的倒立表演看了。 好厉害啊！可以互动的大型布袋戏，字面上的大。布袋牛入面充滿地瓜和老虎的色彩。我要你的愛，你為什麼不走過來？每年慢慢的錢，塑膠的背叛。 關你犧牲的愛，在塑膠的膨脹。我要你的愛，你為什麼不說出來？用愛背管大片，女僕官。我要你，我要你，我要你的愛，你為什麼不說出來？ 此火多情空為魂，初婚禮不專一。有沒有小朋友啊？有沒有小朋友啊？世界名曲需要小朋友。
然后就回家了。时间过得真快，不一样的过年体验就结束了。孕妇、孩童、年长、行动不便及携带大件行李的旅客，请至第5节车厢处搭乘地铁。若需要转乘台铁，请由出口至台铁大厅；转乘捷便，请由出口上楼至地下1楼；转乘公车，请至1楼大厅北边的出口；转乘计程车，请由台铁